今天是 AMG Day， 在这边你可以看到 GLA35 AMG， 在这边你可以看到 A35 AMG 神弹，而且在那边还有一台 AMG GT Black Series， 没有错，今天就是这三台车的发布会，而且这个35系列都是以 CKD 的方式贩售，价钱分别是大约是325,000令吉跟345,000令吉。今天就简单的带大家看一下这两款车的特别的地方，而且他们可以说是年轻人的第一辆 AMG。首先，先来讲一下为什么会有 AMG 35系列的出现。这个是因为原厂为了满足这个觉得250车系这个性能不足够，然后45又太过 hardcore 的消费者，所以才会有了他们的诞生。我们先讲这个 GLA 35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外观设计部分其实跟一般普通的这个 GLA 是差不多的，只是它添加了很多这个 AMG 的孔力套件。例如讲这个车头的水箱护罩采用的是直瀑式的设计，然后前面也有这个 AMG Line 的设计。至于在轮圈方面，它配备的是25540R20的轮圈尺寸，而且是这个纯黑的 AMG Rim 设计。因为性能加强了，所以它在自动表现上面也有加强。例如说，它的这个前面刹车碟是 350mm， 后面是 330mm， 然后配备了这个 AMG 的刹车卡钳，看起来就很有战斗格调。实际上并不只是 GLA35 采用这样的配置，在 A35 上面也是一样的，所以它们刹车性能同样的出色。然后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它的车尾设计。至于在车尾的部分呢，我个人很喜欢 GLA 的设计，你可以看到这个3D4 的 LED 尾灯呢，其实跟这个 GLC 的小改款是非常的类似。另外，为了凸显它是 AMG 家族的关系，所以它采用了这个双出的排气管。不管是 GLA35 还是这个 A35 呢，他们采用的都是双出的排气尾管。而且重点是因为操控表现的因素呢，原厂把这个车身降低了不少。如果是一般版本的 GLA 呢，它的车身高度是 1611mm， 至于这个是 1591mm， 降低了 20mm， 所以它的操控表现会比起普通版本的 GLA 更出色。也同样的，也不只是 GLA35 降低了车身高度， A35 舍弹同样的也是降低了高度，也是大约在20mm 左右。OK， 接下来我们就去看它的重点 AMG 的 engine。 引擎的部分，35系列采用的都是代号为 M260 的 2.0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，虽然上面写着 AMG， 但是它并不是 one man one engine， 不过还是可以接受的，因为它的性能表现还是非常的不错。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 302 HP， 峰值扭力表现400 Nm。 如果是 GLA35 呢，它配备的是八速的双离合器变速箱，可是在这一个 A35 上面呢，匹配的就是七速的双离合器变速箱。两款变速箱都是采用了多片式离合器的设计，加速表现方面也非常的出色。 GLA35 呢，0-100的加速是 5.1 秒，至于 A35 Sedan 0-100加速是 4.8-4.9 秒左右。而且重点是他们有这个 4MATIC 的四轮传动系统，系统可以把这个 50% 的扭力分配到后轮，也就是它可以 50-50， 开起来的驾驶感受呢也非常的出色。同样的，这款车也配备了 AMG 调教的悬吊设计，同样的也有这个 AMG Dynamic Vectoring 技术。OK， 现在我们来快速看一下这个 A35 AMG 的外观设计，因为外面下雨，所以我们移到室内来拍。可以看到，在水箱护罩方面呢，其实两款车有很大的差别。GLA35 采用的是直瀑式的设计，可是在这个 A35 上面呢，它就采用这种横栅式的设计。不过也少了这个 AMG Line 很出名的这个点状式的镀铬材质设计啊，我觉得是有点可惜。不过前面还是有这个 AMG 的字样，凸显它是 AMG 的一员。然后在轮圈的尺寸方面呢，它配备的也是这个19寸的轮圈，比起 GLA35 小了一点点。不过对于这样子的车来讲，其实已经相当足够了。所以从车侧看去呢，它的车侧线条其实是非常的饱满。我个人其实是喜欢这个 A35 AMG 多过 GLA35。你怎样看呢？欢迎在影片的下方留言给我们知道。在这个车尾箱的部分呢 ，A35 舍弹为了顾及这个一般的日常使用的便利性，它还是保留了这个啦，尾箱。然后打开的话，里面的置物空间其实还不错。如果是一个以家庭为主的热血驾驶者的话，这款车其实还是可以满足你的需求的。然后接下来可以看它的这个车尾，同样的也是有这个双出的这个排气外观设计，然后也有这个扰流的鳍片，所以在车辆行驶的时候，它可以提供更好的这个空气力学啦。所以这个就是以上这个 GLA 跟这一个，这以上就是这个 A35 跟 GLA35 的外观上面的细节。接下来我们就看内装。内装的部分我们只看 GLA35， 这个内装设计部分呢， GLA35 针对了 A35 的内装进行了一些改进。例如说这一个，如果说你要控制这个触控面板的话，它有一个手电给你，所以你的手在控制的时候不会酸。
而且我必须讲老实话， Mercedes 在这个内装设计部分确实很用心，这个内装看下去真的是心旷神怡。首先你可以看到这个 AMG 的方向盘上面有这一个驾驶模式切换键，还有旋钮，而且这个其实是有彩色 screen 的。然后前面呢就是有那个两个数位化仪表，在前方还有个抬头显示器，加上这个 Mercedes 家族的这个很帅很帅的氛围灯设计，你可以看到整辆车，我讲真的，年轻人不喜欢都难，我个人也是很喜欢。而且它也针对了很多细节进行优化，例如说这边有这个无线的手机充电基座，然后有一个 USB 插槽可以让你连接 Android Auto 跟 Apple CarPlay， 有自备架，这边有中央扶手，打开也有很多的空间表现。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座椅了，这个座椅虽然讲它不是那种赛车同椅的设计，可是因为它有这个皮革跟 Alcantara 的包覆，所以防滑性是很好的，加上这个 AMG 的 steering 真的是很帅，看了真的是爽。给大家听一下这个 AMG 的 engine 声，多么的爽。而且你一 start 了 engine 之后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亮漆，整个视觉效果 premium， 有科技感，有质感，这一块 Mercedes 真的是赢完。我觉得这个价位里面应该没有什么车是它的对手，如果单单讲这个内装设计的部分。 OK， 接下来看一下后座的空间。在后座的这个空间表现部分，你可以看到一目了然的，它的后座空间并不算太大，但是因为后面有这个三角镜，压迫感还不算太重。而且同样的也是这个皮革加麂皮的混搭材质，可能它是考虑到前面驾驶者在激烈驾驶的时候，后座乘客也不会滑来滑去。不得不说这个麂皮的防滑效果还是不错的，而且加上这个麂皮看的真的也是比较有运动化的感受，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麂皮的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这边有这个两个冷气出风口，不过不是独立式的设计啦，可能风量会有点小，不过好过没有。再往下方看，还有一点点的置物空间跟这个 USB 的插槽，同样的也是 Type-C， 当然后面也是有 ISOFIX， 也就是这个儿童安全座椅固定扣，所以你要放 Baby Seat 是没有问题的。OK， 接下来会进入一个比较好玩的环节，就是 Mercedes 安排的 GLA 35跟 EQA Zone Release， 我们看一下汽油车比较强还是电动车比较强。 OK， 现在我们来玩凑，我们用电动车来欺负一下 GLA 250。 Driver Ready Car 16 3 2 1 Go。 哎呦，他刺我耶，他刺我耶，电动车输了，他刺我耶。因为你车两个人，他那边一个人，是咩？这样臭的咩？哇老 ！OK， 现在我先来讲一下这个零四，也是 Drag Racer 这个表现啊，让我有点 surprise， 就是 EQA 250呢，它在性能数据上，它竟然可以吃掉这个 GLA 250。我们刚有试了一段，它真的可以跑赢这一个 GLA 250哦。可是如果当它对到这一个 GLA 35的时候啊，它就是输了。我只可以讲，这个汽油引擎啊，还是爸爸。所以呢，这个35它没有愧对它这个 AMG 三个字。OK， 接下来我们就去这个简短的赛道试驾环节。OK， 现在我们就是在试驾这一个 GLA 35 AMG 柔式 CKD 的版本。不过这个大概只是一个 half track 而已啦，所以也没有加快，体验一下这辆车而已。然后重点是没有油了，我也怕等一下跑到一半我要去打油还麻烦，所以加慢点啦哦。OK， 出发喽！第一个 corner， 抓紧啊！呼 ，OK 啦，其实这个动力没有到很粗犷、很暴力的。哎，车辆的车型也是 hold 得住的，毕竟是这个 AMG 的 suspension。OK， 下一个 corner。这个 X-Speed DCT 换牙是真的爽，只是哦，我觉得 SUV 还是不适合跑 track， 因为真的是太。虽然讲它的车身高度比起普通版的这一个GLA 啦降低了 20mm， 可是我觉得如果你真的是太激烈玩到的时候，它的侧倾还是会比较明显一点的。然后旁边小姐好像有点晕车啊。
天哪，其实连半圈都不到，可能只有四分之一圈。所以其实我觉得，可以啦。这辆车可能是你买了之后，你偶尔上下云顶，我觉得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如果你真的是要下坠的话，我觉得有点可怕了。因为这个车景其实还真的是蛮明显的。小姐不要怕，小姐，我跟小姐，小姐在来吃我的豆腐。也不爱。你好，我去哪？我他们撞。OK， 基本上我这样驾了一圈，我有点感想，就这个引擎的动力，它没有到很暴力，但是它是可以给你一点点热血的感受的。AMG 调教的这个悬吊跟 steering 真的是没有办法挑剔，很跟手。只是因为这个 SUV 的车高还是有点高，毕竟这辆车车高还是有1591mm， 算很高啊。所以，跑 track 的话，基本上。没有那么的得心应手啊！如果我今天驾的是 A35 的话，我相信应该会不错。这个只是一个简单的感受啦，大家是难得有下车，所以我会驾到比较粗鲁一点点的、啊。一般上我驾车是不会这样的。然后，因为其实驾的路况也蛮有限的，所以实际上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样一点点啦、啊。OK， 这个大概是我对这个 GLA35 的一个简短的试驾感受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影片的全部内容。因为今天是一个试驾活动，然后时间也比较局促啦，所以我们拍到有一点乱，所以请大家多多见谅。如果有拍到不好的地方，请大家也不要生气啊。如果下次有机会的话，我们会把车子借出来做一个比较完整的试驾影片。今天确实拍的有一点点散乱啦 ，OK， 请大家见谅啊。好啦，如果大家不介意的话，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一个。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，拜拜。